点点很可爱。这个你也可以当那个罩衫外套穿，然后你也可以像我这样单穿，然后可能就是你扎进去啊，不然就像我这样绑一个结在这里。我是把它绑一个结，然后是两个，它都是白底的，然后一个是黑点点，然后一个是我这个是绿点点，它是这种浅浅的绿的点点。然后这件的材质是棉麻的材质，然后它的那个纹路是，它的布料是有点那种皱皱的那种棉麻，它本身就是皱皱的，所以千万不要把它烫平，这本来就皱皱的，是它的特色。然后是满版的圆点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口袋，然后是会透的，然后它其实是有点前短后长这样，前短后长，然后是会透的，所以里面可以像我一样穿一件背心。然后我不要那个绑的话，它长度其实蛮长，前短后长，后面是有盖过屁股，然后前面是大概在妹妹那里，楚心那里，然后是有点圆弧状的那个